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12月30号，星期一啊。这个韩国飞机啊掉下来了，出事了，死了179个人。那第一时间呢，有人说啊，怎么韩国飞机又掉下来了啊？这个是不对的啊，韩国飞机没有经常掉下来，好久没掉下来了，好不好？准确的说，是美国波音飞机又掉下来了啊。我看到韩国飞机出事之后，我的第一反应，我不知道你们是什么，我的第一反应我在想，我说这他妈肯定是一架波音飞机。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那种第六感，就第一眼看到它飞出来，我就知道这是一架波音飞机。结果一看呢，果然就是一架呢波音飞机。那我在做这期节目的时候呢，查阅了相关资料。那在网上基本上从专家学者、前一些机长啊，到一些就是说航空爱好者，几乎所有人都在骂波音737啊，不是说骂波音，骂波音公司也很多。现在觉得波音公司已经烂掉了，真的是烂掉了。啊，现在就是很多人都不想，但是骂波音737的那简直就是你知道吗？就是真的珍爱生命，远离737，就已经到了这种地步了啊！就是这个波音737呢，这个臭名昭著，可以说啊，在网上你自己可以去搜一搜，你看看啊。那我们先看这个事儿啊，这个事儿是韩国济州航空，这架飞机呢一共是181个人。12月29号，昨天由曼谷飞韩国全罗南道呢乌安机场。那乌安机场呢也是臭名昭著，有的人就是说这个在这个亚洲啊，上面这个港澳台韩，你看叫什么？反正中国大陆到香港到澳门到台湾到这个南韩，就这些飞机啊，一般他们喜欢做那种 B 的。啊 ，B 的是什么呢 ？B 的一般就是大陆的、香港的、台湾的，好像都是 B， 就这个编号里有 B 的。如果是 HL 的呢，好像就是韩国的。那一看是韩国的呢，大家多少都有点提心吊胆。就是南韩的呢，在这个东亚呢，就反正就让人感觉就不太好。这个乌安都是说呢，说整个南韩航空就是个草台班子。说这乌安机场呢，就是来找乐。这后面我们再一点点的再往后说啊。但是就说到这，先说一点啊。好，那飞机降落的时候呢？撞向了一面墙啊！撞上一面墙，没开玩笑啊！撞到一面墙，那这大家就不明白了，为什么在机场的跑道上会有一面墙啊？那就我查阅资料呢，这面墙应该是最近新盖了一面墙，哈哈哈！乌安机场啊，这后边我跟你说啊，这找到乐了，简直啊！那么。最后呢，是这个飞机呢，好像是在末尾的一男一女2个都是机组人员获救，被甩出飞机了，所以只造成了轻微的骨折，没事儿。只要在飞机上没甩出去的，全部都死了，179个全部身亡，1个没活啊，一共181人，死了179个啊，这死亡率算是非常非常高了。那刚开始的时候呢，这个找理由找借口啊，说是鸟群被撞上鸟了啊。那几乎所有的专家和那些以前开过飞机的前机长、现在退休的这些机长们，因为现在在航空公司还在干的呢，不太方便说什么，你知道吗？那些前机长们、还有专家们，或者一些前的这些空军飞行员们，都在网上都在质疑，说这不可能啊，那不可能是鸟群撞击能撞成这样，这见了鬼了。那撞了8次嘛，你知道吗？那不管怎么着吧，咱们看啊，韩国国土交通部他说啊，早上8点57分，飞机控制塔向客机发出鸟群冲击警报。1分钟后，8点58分，客机发出求救信号。但是呢，是被鸟群撞了，这个肯定没问题，它的确是被鸟群撞了，但是被鸟群撞了不至于出这样，明白吗？就是说被鸟群撞了之后，然后飞机自己出了一堆乱七八糟的问题，就全都出来了。你明白这意思吗？的确，这个是诱因。但是呢，如果你这架飞机没问题的话，不会让你懂吗？比如说你被3岁小孩撞了，撞完之后然后骨折了，你就七老八十了。你肯定是七老八十了，被个3岁小孩碰到一下，然后你就骨折了，你懂我意思吗？所以呢，那么到了这个8点58分啊，客机发出求救信号，到9点的时候就开始呢尝试降落，9点03分呢，最后呢撞上出事儿，前后呢就5分钟的这个时间。就不行了。那大部分的航空专家呢都觉得这怎么回事？怎么会5分钟就掉下来就不行了？都认同呢，这个飞机起落架无法打开是直接原因，这是肯定的。飞机起落架就打不开，飞机是飞机的这个肚子着地滑下来了，然后呢整个没有办法减速，最后差不多100公里每小时的速率，然后撞在墙上了。还有这个墙，这墙一会儿咱们再说啊。在机场的跑道的尽头有一面墙。有他妈一面墙，就见了鬼了啊！真的是，好吧，但不管怎么着吧，这个飞机架呢无法打开啊。
那仁川大学的学者 Chory Kinyo 他说，我不知道他拿这个英文翻译的啊，起落架没有伸出来，飞机坠毁时只有很少的减速，飞机上应该有多个减速器，就算起落架无法发挥作用，起落架打不开了，那么反向推进的引擎也会呢抬起呢这个襟翼，充当呢空气式的这种刹车器，但是呢，很明显在此次事件中，所有的这些减速器呢都没发挥作用，不知道为什么。所以飞机呢，整个下来之后跑了一个跑道，然后还是以差不多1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撞在墙上了。那基本上大家认为呢，鸟撞击不可能引起如此大的这个灾难。弄鸟撞击的最大的可能就撞到发动机了，撞到发动机之后呢，发动机起火，那一般发动机就完蛋了，那这发动机就引擎坏了啊。但是呢，一般都是2个引擎，肯定是双引擎，一个坏了之后，另一个也会为起落架呢提供动力啊。那么就除非是被鸟撞了8次，把另外一个也撞坏了，但是这个飞机到降落的时候呢，很明显另外一个引擎还是有动力的，还在提供动力啊。那么也就是说，另外一个引擎也应该为起落架呢提供重力，肯定存在呢其他系统问题，不然的话呢，这个如果机腹这个着陆的话，飞机必须通过机翼产生更多阻力减速，但这呢也没看到，所以必须呢是2个引擎全部都损坏了，起落架还打不开，才能出现现在这个情况。啊，但是很明显，另外一个引擎呢还在，但起落架呢无论如何都打不开，起落架没有打开，起落架到最后没打开，这是肯定的啊。那么就有人就说鸟飞入引擎之后可以破坏引擎，还有连接引擎的液压系统，液压系统坏了之后呢，导致起落架打不开。那这个呢是完全就是这个航空民说的，这专家肯定是不接受的。专家称，在驾驶舱拉控制杆，起落架系统就会运作，继而呢启动了液压系统啊。那即使2个引擎全部故障，液压系统全部完蛋的话，系统也会利用重力来呢降下起落架。就是说，最后就是说通过一个物理的把起落架这个门。这个是个物理舱门的，你只要一拉，它开了之后，那起落架光靠重力，它自己就滑下去了，你懂那意思吗？就哪怕仅仅是重力，就是最后纯物理了，没有任何的动力了，起落架也应该降下去啊。所以鸟是不可能把737上应该有 A、B 和备用的共3套独立液压系统，有一个 A 套、B 套，还有一套备用的，一共3套独立液压系统全部干掉。你撞了几次？你撞了多少只鸟？你撞了几次？怎么会3个全完蛋了？最后一个都用不了？因为这种飞机它是有要求的，你这些要求不满足，它是不允许飞的。你明白吗？那就是说你对吧？它应该有3套独立的液压系统，互相不干扰的。一套完了还有第2套，最后是3套全不行了，3套都不行。都退一万步说啊，由于某种或者种种的神秘原因，所有的液压系统全部失效了。那么襟翼也有备份的电机可以那个延展，也能打开。起落架最差，最后到实在不行了，通过重力的方式、全物理的方式呢把它放下。所以起落架放不下的话，那只能是物理卡住了。那不知道，那你到底撞着什么东西了？怎么会把这个起落架的这个舱门或者起落架的架子给卡住了？所以起落架打不开，而且一定是物理行为把它卡住了。不然的话呢，就算你的这种电子系统电都没有用，它靠重力自己就打开了啊，但是打不开，就是打不开，卡住了。那好，那么如果起落架呢真的卡住了，这情况也出现过，出现一些不得已的情况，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反正对吧？把起落架卡住了，没弄好，起落架打不开。那么这种情况之下呢，飞机会把情报通报给呢控制塔，控制塔的塔台呢会立刻呢联络呢消防局，消防车会在跑道上呢喷泡沫，以防飞机呢紧急降落时呢这起火。但是呢没有喷泡沫，也没有喷油，就是应该放油让它就是说稍微顺滑一点不容易起火什么的但是呢全都没有。全都没有了之后呢，这个飞机撞上之后呢，整个烧出来之后呢，着了43分钟，消防员呢才把它火扑灭，说明呢完全呢没有呢这个放油。但是放油的这个问题呢，倒是真的这个是不对的啊。那737呢这个破飞机呢太古老了，它没有放油这个系统。那现在的飞机呢都可以放油了，都是可以放油的，就是说一旦不行了，我要迫降之后，它在空中开始放油。为什么要放油呢？因为下来了之后迫降之后可能摩擦会起火，如果我里边油太多的话容易着火大家都烧死了。所以我现在放油，把油放个7、7、8、8，放的差不多了，到最后这油就够我迫降了，就完了。然后下去之后呢没有油，就算着一点呢着不大，所以要放油。但是737呢因为太古老了，这个飞机它没有这功能，放不了油。放不了油的话，通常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会在空中盘旋，然后呢尽量呢去烧油，把这油烧到差不多了，然后再迫降。当然这种方式呢就太古老了，但是呢它就5分钟根本也没有，所以下来之后直接怼上就大火烧了43分钟，消防队才扑灭。所以呢就里边的人呢如果没撞死也烧死了，你烧了43分钟，那已经烧到透的了，你知道吗？就别说烧了，搁在上面烤都烤死了
那么就完了，就没办法，所以没得救啊。然后呢，在本周啊，已经有3架波音737飞机因为起落架液压故障啊，这个出问题。荷兰航空的这个波音737也是800，28日从挪威飞奥斯陆。从挪威奥斯陆起飞之后，因液压故障转降了这个桑纳菲尤尔机场，在紧急降落时冲出跑道，也是起落架故障液压系统啊。最后呢，但是呢冲出跑道了，跑完之后呢，这个呢不错，人家跑道前面没有一面墙啊。这个呢，韩国这飞机也是到最后呢跑道跑完了，冲出跑道了，结果呢在跑道的前面竟然有一面呢水泥墙，然后怼在墙上了，然后爆炸了。这墙的事儿咱一会儿再说啊，这墙太找乐了啊。反正呢，最后呢，它呢也是起落架不行，不成下之后呢，就也是迫降到了跑道之后呢，整个跑道滑没了，动力还没完事儿，还在往前冲出跑道了。跑道那后面的外面都是什么草地啊、田野啊，反正就进去了。但最后呢，也没有人伤亡，还不错啊。那就这么一个情况。然后呢，韩国还有一架737-800，也是呢这个起落架故障，但是呢也没有人伤亡。但是由于呢前2天呢，因为这些事都发生了，也没有什么大问题。一般来讲，飞机起落架出问题，冲出跑道了，或者出了一些问题呢，不值当的上新闻。但是因为这架飞机死了179个，大家再一看，好嘛，这一个星期，波音737-800已经有3次起落架的问题了。另外2次没死人，这次死了179个啊，就这么个情况啊。那么大家查阅了一下，近10年空客的5次空难和飞机本身都没有关系，都是飞行员精神问题或者怎么着，或者恐怖袭击造成的。波音近10年已经有7次空难是因为机身本身的这个缺陷和老化导致的，全部都是飞机自己本身导致的啊。所以网上全都在骂波音，说现在都快没人敢做波音了，波音在干什么？然后呢，台湾有一个。他的网名啊，他 YouTube 上有自己的频道，叫疯狂詹姆斯啊。他呢是以前呢是这个台湾的这个飞机飞行员，据说飞了也几千个小时了啊。那他呢就是说呢来呢录了一期视频，说下这个情况，我看有一定道理。我们来说说啊，首先来讲，他说，首先就第一点就是说，最致命的这件事情，最致命的就是呢这个机场跑道的前面有一面水泥墙，说没有这个墙的话呢，这个飞机最后直接撞墙了，撞墙之后造成爆炸，最后导致了大量死亡。那就没办法了。詹姆斯说，他说如果没有这道墙的话，最起码飞机最后实在不行了，就冲出跑道了，滑出跑道了。那前面一般呢就是草地啊、田野啊、田地啊，反正就冲进去了。冲进去之后，飞机可能解体，解体的话呢也会有人死亡，但是不可能死这么多。机上乘客的生还几率呢会大幅提高，那可能也是重伤啊什么的，当然再救吧，反正冲出跑道。刚刚荷兰那个不也冲出跑道了嘛，就完事儿了啊。所以他就不明白说为什么机场内会出现这道墙。他说：“这机场设计的真是他妈不可思议啊！机场跑道跑完了之后，前面有一面墙，这莫名，这个是大家都不能理，因为这个飞机出问题了之后，经常冲出跑道了嘛，对不对？那冲出跑道了之后，你怎么会有面墙呢？对不对？好，他也不知道。那我啊，你死总哥帮你查阅了大量的相关资料，那我终于找到了，就是为什么他妈会有这么一面墙啊？是这样啊，乌安机场的跑道。”是最短的跑道，它的跑道只有2800米，比韩国其他机场的跑道呢这个更短啊。然后还有呢，它的这我要跟你说啊，它这的这个标度有问题，好多说是2800公尺，有的说是2800米啊。那我记得到最后呢，我也没弄明白它到底是2800尺呢，还是2800米啊？但是呢，2800米的话有点长，将近3个 mile 了。但是呢，你知道，你要明白，就是说，如果你真的以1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开的话呢，那3个 mile 其实很容易就过去了，你懂吗？那就不是3个，如果是3000米的2个 mile，那1500一个 mile 嘛，就2个 mile，2个 mile 在高速上就2个出口，你知道吗？但是飞机呢，它下来的时候，有的时候可能带着200-300公里每小时这个速度，所以呢，我觉得尺的可能性不是很大，我个人认为可能是米，但是这个呢我没查到，但是不管怎么着，这个也不重要啊，重要的不是这儿，它应该是2800米，我估计就2个 mile 让它能够之后下来嘛啊，那比韩国其他的机场呢都更短啊。台湾一般都没有这么，台湾有一个好像是松山江，好像是最短的，都没有这么短，这是最短的一个跑道。那乌安机场呢，它也限制400吨以上飞机的起降，因为呢来不及减速，长度不够啊，不许跑，大飞机不跑，只有小飞机。所以为了改善呢跑道太短的问题，目前呢正在呢施工，要把跑道呢延长到呢3126米，要延长。那么预计呢明年完工。那么由于施工期间
为了保护施工人员前方在延长，所以呢，在跑道的这边呢修了一个水泥墙，啊，修完水泥墙导致一个什么情况呢？这个水泥墙不但修了，而且侵占了原先机场跑道的长度。原先有2800米，修了这个墙之后，还剩2500米，留出300米来让他们去做那个延长线。所以呢，这个机场这儿有这么一面墙。这个真的是见了鬼了！那你就别让用了吧，这机场太让用。你这机场一共2800米就够短的了。修完了之后呢，还剩2500啊。最后呢，留了300米呢，他们去做那个接，说只要接好了之后，这墙一拆了之后呢，就变成3126米了。要不为什么他们说都不敢做韩国航空呢？他们说这不是在他妈搞笑吗？在找乐吗？啊！然后说呢，这个雾安机场呢问题大了。你知道吗？这个雾安机场呢，被当地民众戏称为呢叫晒辣椒机场，或者叫蚊子机场。说机场里面都在养蚊子了，有很长一段时间呢被废弃了，实际上是不用了。那么居民呢就在那儿呢在那个机场的跑道上铺辣椒晒辣椒。那最近呢又开始用，是为什么呢？因为济州航空呢，后来选择这地儿来飞。那济州航空呢是一个特别廉价的一个航空公司，啊，那么这个雾安机场呢特别廉价的一个机场。他俩呢就一拍即合了啊！本来就没有人飞了这个雾安机场啊，这个雾安机场就是你就看他这个管理就跟神经病一样，就神经病一样啊。然后呢，所以呢，雾安机场呢就没有飞，济州航空没有飞之前呢，基本上已经报废了啊。所以呢，就是这个济州航空呢，又用它的机场便宜，大家都图便宜嘛，就来了。然后呢，机师喊了 Mayday， 喊了呢5分钟，机场没有派消防车喷消防泡沫，也没有派呢救难人员呢在旁边等。啊，所以呢，飞机爆炸之后还等了一会儿，所以为什么烧了43分钟，才把它扑灭了？就是不知道机场在干什么，啊，不知道机场在干什么。啊，那关于呢这个鸟机问题啊，说这雾安机场还有个问题，为什么大家不愿意去这机场呢？之前差点被荒废了呢？南韩传媒日报报道啊，雾安机场在1997年新建之初，鸟类问题就一直存在，因为在雾安机场附近总共有4个候鸟的基地。就4个候鸟群都在这儿，就是说玩，所以呢，这些鸟吧就喜欢在这儿玩啊。反正呢，光是去年雾安机场附近就侦测到1.2万只呢候鸟，所以一直呢都有专家呢提到雾安机场势必会出现飞机以大量鸟类撞击的这个问题啊。那么改善方案呢都有陆续被提出，但是呢机场也没有钱，所以一直没有采取呢实际行动，凑点钱呢要给跑道呢延长一下，就这么个情况。所以呢修了一面墙啊，这个飞机怼在墙上了啊。但是呢，关于这个鸟机呢，倒无所谓。这个疯狂詹姆斯他也说，他说80%的机场呢都会有这个鸟机，所以你要开飞机呢，你天天听塔台跟你说鸟机，所以呢你就塔台反正看见鸟了就得跟你说这话，那他抬头就看鸟，那老跟你说这都无所谓了，这都正常，因为在机场附近，那机场附近你看见栏杆上停着都是鸟啊，这都没事儿。他说飞机呢撞到鸟的话呢，一般来讲呢，要不你就撞在那个玻璃上了，要不呢就撞在这个引擎上会有问题，其他地方基本上都没什么事儿。说飞机呢，其实不是那么现代飞机不那么怕鸟啊。当然737有点老了，737真是有点老了啊。然后说这个济州这个航空呢，真的是扯淡啊！就这么一个破飞机，他竟然安排了189个座位，全都是经济舱。他说太狠了，他说这太狠了，他说这根本就不讲武德的航空公司。他说他以前飞过一个航空公司啊，就这737装了168个座位，被骂死了，因为挤死了，你知道吗？168个就已经被骂死了，189个，他说如果189个的话，那肯定就是他把一个厕所拿掉了，不然的话不可能装得下。啊，那等于这个整架飞机可能就一个厕所，189个人就抢这一个厕所了。但你说应该前后各有一个厕所的，他说肯定拆一个厕所，不然的话装不下189个。所以这飞机这航空公司就疯了。那么拉这么多人，你知道吗？就为了挣钱。然后呢，全都是呢这个经济舱，没有商务舱，因为估计买得起商务舱的人也不坐他这飞机啊。所以这飞机呢，就是你就明白了。而且呢，这飞机的凌晨1点半起飞，它是典型的廉价航空公司的这个特点。都赶一块儿了，然后呢，当然了，这个网上呢，这个反贼们又来了哈，反贼和恨我党说怎么回事呢？说这架飞机呢，在这前不久之前飞了一趟中国，然后有一个中国乘客也不出了什么问题，然后呢，为了紧急抢救这个中国乘客，然后呢，在中国那儿耽误了1个多小时，所以后面再赶时间再追这个，是因为那儿要把1个小时追回来，所以呢，过去24小时呢在连轴飞连轴转，导致呢出了这问题。是不是都是为了救中国人？这挨着吗？我就不知道这个反贼和共和党，我这他妈真服了，真的是甭怎么着吧，反正这个廉价航空公司，他就这么个玩法啊，就这么个玩法啊。然后呢，这个疯狂詹姆斯说啊，他说往旁边啊，另外2个机场都比这个大，跑道都比这个长，而且呢，机场大了之后呢，你的救援设施也更好。他说呢，说实话，
就是说，如果是他飞这个飞机的话，如果起落架打不开了，那没办法了，就是打不开，那最后只能就机腹着地了。他说我一定不会在这个乌安机场这儿呢这个降落啊，在这儿我不敢在这儿降落，这个机场太糟糕了啊。他说旁边啊飞5分钟就是群山机场，再往上呢20分钟是光州机场。他说如果这个飞机只有一个引擎的话，实际上还能飞。他说如果是他的话，他就飞到首尔机场去，因为首尔机场最大，各种设施最全。啊，如果要迫降，我就无论如何我飞到首尔机场去迫降去，我不会，我那个连这个什么这个群山机场和光州机场我都不去，那都比较强多了。这个乌安机场就是个扯淡的，是个晒辣椒的机场，我在这儿迫降我是作死呢，你知道吗？哎，还有一面墙，最早的是竟然还有一面墙，这莫名其妙吧？他说呢，他说那你说这个，他说所以呢，这个飞行员喊了 Mayday 之后5分钟，无论如何。群山也不去了，光州也不去了，就一定要在这儿迫降，然后呢紧急就这个下降。他说一定呢是有不可说的非常急的原因，就没办法了，知道吧？就是说赌一把了，就是现在必须降，不降不行了，一定有这个原因啊。他说呢，就是说正常来讲啊，就是说如果被鸟撞了，有一个引擎不动了的话，另外一个引擎的话，按照最低标准，最少还要再飞1个小时才行，不然的话这飞机是不让上天的。啊，那也就是说呢，这个飞机一定是好的，应该是没有问题，除非这飞机出问题了，他说，机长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呢，这个落地啊，不给任何人犹豫的时间。他认为呢，肯定呢，发动机起火了，这是肯定的，撞了有一个发动机停了，然后起火了。他觉得比较大的可能性，当然他也是推测啊，没有任何证据，就是呢，着火了之后，这个火烧到机舱里去了。这个火有可能烧到机舱去，但是烧到机舱呢，如果烧后面，它都算了，知道吗？因为它是这样子，因为这个怕劫持嘛，911之后怕劫持之后呢，这个就是说开飞机的他们的这个，它一个驾驶舱和后面乘坐舱是有非常严密的这种安保措施的，它从里边反锁之后，你外边是开不了门的，就担心恐怖分子劫持飞机，而且这个门呢是这什么防弹防盗的。你知道吗？而且驾驶舱呢和外面是完全隔绝的，也就是说，正常来讲的话，就算你在外面点火，你在外面开枪，你也进不去，这个延不进去。那么，就算被恐怖分子劫持了，他只要反锁了之后，他就可以开着飞机到安全的机场上先降落，降落之后交给警察再说，你懂我意思吗？所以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应该是进不去的，它应该有严密的防火措施，飞机应该严密，就是马上有，比如里边有人纵火，那么它里边的很多东西都是防火的，应该点不着。你明白我意思吧？啊，它这个安全措施是应该有的。那么也就是说，这里边有可能就是过于老旧了，那么有可能是防火措施出问题了，防火措施出问题导致火烧进去，火烧进去之后呢，有可能是有毒气体进到了驾驶舱，那里面出烟了。啊，他说只有一个可能性，就是里边可能有不见五指的黑烟，而且火警可能是响了，可能只有他认为只有这个可能性，那就没办法了，那烟已经进来了。知道吗？然后火也进来了，他等不了，再过5分钟之后，浓烟呛完之后，他可能就失去意识，就没法降落了，你知道吗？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就没办法，那就只能呢，就是说就赌一把了，强行降落，下去再说，啊，结果呢就是说冲出跑道，前面有面墙，不知道他也不知道机长知道，他也不明白为什么呢？我估计机长撞上墙的时候也在想，那为什么有面墙？你懂我意思吧？他就想迫降吧，冲出跑道了嘛，对不对？为什么有面？他到最后的时候，我想生命的最后一刻，看着我操，这儿为什么会有一面？我操，真的快哭出来了，真的。那为什么会有一面墙？你能想象他最后那一秒的绝望吗？就是说，怎么会？我操，见了鬼了啊！反正最后呢，就是说，他说了8596遍，珍惜生命，远离737。这飞机有问题，他说这个也不能完全概括，这飞机肯定是出了问题。这飞机不成问题，这机场不会封了这么搞的啊。还有就是这机场也有问题。你修路归修路，你修墙干什么？真的是不明白，真的是太搞笑了。反正呢，就是真的，你就是感觉这个世界就是个草台班子，你知道吗？就你总觉得就是说，你看，你看电视剧啊，就觉得这个机场啊、航空公司啊特别负责任，空姐多么负责任，机长多么负责任，然后飞机场多么负责任。等真出了事了，你会发现，上次日本那个也是飞机着火了，18分钟才撤离，按照标准应该是5分钟之内撤离的，那。到7分钟、8分钟就不合格了，10分钟呢就完全不行了，你知道吗？而且5分钟撤离是什么？是你要做不到的话是不许飞的，结果18分钟，
才撤离，是吧？是18还是28？反正我想不起来了。日本那个航空公司也是见了鬼了，这个也是，飞机修了一堵墙，我就不说了，撞了之后43分钟才把火扑灭，不知道消防队在干什么，喊了5分钟的 Mayday 了，没有消防队，没有人扑通，没有人下面不知道机场在干什么，不知道塔台在干什么。按理说他一开始跑的话，哇，那救护车应该就都消防队都跑出来到机场旁边，跑到旁边去等着去了。结果呢，什么都没有，你就不知道这机场真的是一个晒辣椒的一个机场，你知道吗？就是真的晒辣椒，可能弄一面墙挂在墙上晒可能更方便，搁在地上可能怕阳光不充足，你知道吗？我也见了鬼了，就这么个情况，好吧？然后呢，反正就是波音，还有就是波音要思考一下到底怎么回事。1个礼拜了，3个起落架打不开。2个冲出跑道，1个死了179个，波音到底在干什么？看你的737要不行，干脆退役得了，又不能放油，然后我不知道这引擎烧了一个，这火能烧到驾驶舱，当然这个还不确定啊，咱们最后看到底是什么情况。但是呢，反正看这机长其实是正常的，机长正常这个要降落，而且正常在喊这个 Mayday， 在正常跟塔台的这个沟通，然后正常的被逼无奈的去迫降。咱们最后看看到底是什么，好不好？反正我觉得机长到生命的最后一刻，看着那面墙的时候，那个绝望，我不知道你能不能体谅到那股绝望劲儿，好吧？那这期讲到这里吧，谢谢大家。